主症用主穴，辨证加配穴，临症加上笑靥穴。来，我给你举个例子啊，例如说，你看，例如说我现在咳嗽，那咳嗽的主穴就是我们水津透水通。水津透水通这一组穴治什么？专门治疗气逆的病。咳嗽是不是肺气上逆啊？所以这一组穴啊，专门治疗气逆的病，它就是专门顺气的。所以啊，水津透水通，这个就叫主症用主穴。那辨证加配穴，那你辨证，那我问你，你咳了多长时间了啊？什么引起的咳嗽啊？他说了，我最近我吃辣椒，我吃多了啊，我喝水我喝少了啊，我现在上火引起的咳嗽，这是实症还是虚症？实症。那中医里有一句话叫虚则补其母，实则泻其子。那我就扎肺经的子穴，谁？尺泽啊。然后你看，这就叫辨证，因为它是实症，我就扎它的子穴，那你就加一个尺泽。那如果他跟你说，哎呦，我这个是慢性咳嗽，我都咳了2-3个月了啊，这是属于什么病？虚症。那虚则补其母，你就要扎肺经的母穴，谁？太渊。先扎水津透水通，扎完了之后，实症你就加一个尺泽，虚症你就加一个太渊。那什么叫临症加上笑靥穴呢？那例如说我咳嗽，我最近上火引起的，然后2种情况啊，我咳嗽的同时，我还有胸闷气短的现象。这个时候你是不是可以给他加一针内关？这个时候加一针内关，宽胸理气，对吧？然后还有一种什么，就是除了咳嗽，他还有什么症状？那例如说他是实症咳嗽，他说了，我最近喝水少，辣椒吃多了，然后引起的咳嗽，然后呢，同时我还有点便秘。那这个笑靥穴你要加谁？支沟。